那我们中医到底怎么帮助这些不孕症的患者让他在很短的时间内，而且呢治疗过程呢比较没有副作用，经费在费用方面比较少的方向，3大的好处来进行那之前有跟各位报告之前有案例之前有多囊性卵巢的成功案例还有男生的那个精虫问题的案例。那这一次跟各位介绍这个巧克力囊肿的一个案例那接下来日后还有一些比较复杂的一些成功案例陆续跟各位报告那巧克力囊肿是什么先跟各位报告说，巧克力囊肿是子宫内膜异位的一种主要是子宫内膜跑到不该长的地方它跑到这个卵巢上面就形成一个囊肿囊肿组织我们称为巧克力囊肿为什么是变成巧克力囊肿？我们以这个图来解释好了。我们这个红色就是子宫内膜每次子宫内膜增厚，月经前之前子宫内膜会增厚，如果没有怀孕的时候，子宫内膜会剥离。可是大部分的人就是很顺利的内膜剥离嘛。那有一部分人子宫内膜会跑到这个卵巢，那跑到卵巢的时候，这个子宫内膜会随着什么？月经来的时候会增厚，增厚的时候它会什么？剥离嘛，剥离出来以后，它的这个经血没办法排出来，就在这卵巢里面形成一个像类似巧克力这样的形状，我们称为巧克力囊肿。那如果跑到这个子宫肌肉层这个肌层的话，我们称为子宫肌腺症，所以子宫内膜就是这个问题巧克力囊肿是在这卵巢里面。那它的原因呢？到现在有好几派学说一派是最主要，现在大家比较公认就是月经的逆流那一部分人是说跟遗传很有关系那什么叫月经的逆流？就是月经来的时候，它子宫内膜会往下流所以倒出来。可是有一部分女生会逆流上来有时候会跑到骨盆腔里面，有时候会跑到这个巧克力在这个卵巢里面那这个原因为什么到现在还不知道？就是会逆流。那根据文献报道是说，它跟什么骨盆腔的免疫功能有关会形成这个原因。那这个统计方面就是流行病学方面，大概有10% 的人会有这个问题那症状大部分是痛经。那它痛经有一个特别，就是说它会痛到什么腰，还有大腿它的特点它会有急性、慢性的下腹痛。那大约有25到40% 的人，这个肿瘤指数 CA1会升高它最主要还有一个问题就是会造成不孕。那一般西医的治疗就是采用荷尔蒙来治疗。那5公分以上或是持续长大，容易破裂会造成它大出血，所以呢，他们会用手术来治疗。那这个疾病呢，复发率呢，即使是有你用药物或是手术，它的复发率达到20%到30%，所以复发率还算蛮高的。那巧克力囊肿它属于这个慢性发炎的一个疾病会造成输卵管的粘连跟阻塞，而且这个局部的慢性发炎会这个物质会影响它精虫的着床跟受孕所以根据那个统计发现不孕症的患者里面有这个巧克力囊肿这个问题占了20%所以比例还蛮高的。所以5个里面就有1个是这个问题那这个案例是30岁一个左女士她平常月经来都很痛那一般我们女生痛就是说吃个止痛药那来处理这个问题。可是她那一次已经痛到腰都什么挺不直的，对吧？这止痛药也没办法就挂了急诊
那挂急诊来发现说他右侧巧克力囊肿，哦，而且有一点什么，有一点像那个破裂了哦，那就紧急开刀。那紧急开刀的时候，那时候验的指数哈 ，CA125 正常值是35，它已经高达73.85哦，还蛮高的。那手术过后啊，那 CA125 降到半年后 ，CA125 降到37.85哦，可是呢，每个月的月经来还是下腹会闷痛。那这时候呢，西医的常规治疗是给他什么口服避孕药的治疗。那因为考虑到怀孕的问题啊，所以就先停用。停用之后1年后还是没办法顺利怀孕，那所以西医就给他开排卵药。那半年后还是没办法顺利怀孕。那这时候呢，他就说，那来看中医。那这个患者啊，除了刚才讲的，他主要问题是不孕嘛，来看不孕。可是呢，他有一些问题哦，根据我们的临床的中医的视诊哦，他冬天手脚非常冰冷还有便秘问题，容易紧张、胀气。月经来啊，他都只来很少，只来3天就结束了那下腹都会还是闷痛即使现在 CA6 降到37点多，可是还是下腹闷痛，血块还是很多腰酸，来会头晕头痛、乳房胀痛。这个一派看起来就是很多女生大部分会出现的一些问题那舌头非常淡那脉拔起来是非常纤细涩脉我们中医诊断是什么？肾阴两两虚交，肝郁血瘀那我们中医治疗不孕一定着重什么？冲任脉的气血要盛那所以给予什么？养肾阴阳的那兼疏肝化瘀血的药配合针灸。调理1年之后啊，刚才讲的那些症状啊，月经不顺啊，有血块、腰酸、腰痛、头痛等等问题明显改善。那巧克力囊肿的没有复发 ，CA125 更降到17.31这个等一下我会跟大家再报详细报告。很多人都认为说巧克力囊肿不能看中医，吃下去 CA125 会更高。结果我们这个患者开完刀之后37还是不合格那可是调完1年之后 CA125 更降更低17.31那1年后顺利怀孕现在已经怀孕有37周整个在待产中了这个非常顺利的一个。这是他提供给我的他小朋友的那个的超音波的一些图片那我针灸这个用用四关穴还有三阴交来处理他的痛经，每次月经来不舒服，扎完这几个穴之后，他当场就会马上缓解那四关穴就是合谷加太冲它主要是要怎么样？让身体的气机上下升降可以顺畅那三阴交最主要就是脾经、肝经跟肾经3条经络的交汇穴最主要是什么？补那个肠胃让它帮助消化，还有气可以更通畅还有调什么？子宫跟卵巢的部分这个在我们中医三阴交是个非常重要的一个穴位合谷穴这个就是合谷穴。太冲就在脚的大指头跟第2个指头的中间这个穴位三阴交脚踝内侧，脚踝上3寸这个穴。在这个卫教方面有痛经的女士啊，要及早就医不要轻忽它，也不要自行服用止痛药，因为会以免延误病情因为你有可能这个痛经是刚才讲的巧克力囊肿的问题。那巧克力囊肿的形成原因到目前是以什么？子宫逆流比较容易被接受那建议在月经前后要适当的运动，还有饮食清淡，不要吃辛辣跟冰冷的食物
那中医典籍跟临床经验得到说，失误它并非是巧克力囊肿跟子宫内膜异位症的禁忌有时候我们在临床中失误汤的加减会有它的功效重点是第一个一定要合格中医师帮你诊断开处方，第二个千万不要自行购置中药或是坊间的失误饮品服用有时候会越吃越麻烦还有，我提供一个穴位就是说，如果你在月经来的时候不舒服，又是半夜，那止痛药吃也没什么药，或是身上没有止痛药的时候，可以刚才按四关穴还有三阴交，那可以暂时的让这个经期可以顺利减缓痛经。你这是什么？好，结论，大部分女性都有痛经的问题那有痛经问题必须及早就医巧克力囊肿在临床的不孕症非常常见通常表现都以痛经来表现一旦诊断不用害怕你可以遵照中医或是西医的指示追踪治疗最主要我们可以透过中医的体质调理可以获得很不错的疗效刚才那个案例就是讲说，你 CA 业务虽然手术后还是有点手术后降下来，可是还是不是很正常，还是会有痛经的问题。而透过中医的体质调理 ，CA 业务降到17点多而且呢，它的痛经全部都缓解那最重要的是，它一圆生儿育女的一些梦想那现在已经38周了可能这两周就会顺利的生产那跟各位报告这，谢谢大家。